食毒塞車弄死人，造成別人家庭的破碎。對去年11月毒品喙瘻快篩施行了後，到今年2月，全台灣查到3200多件食毒塞車。警方是呼籲講，要趕緊來修法，甲這食毒塞車比較食酒塞車，車頂其他的乘客也要罰慘落，也要加重刑責。那法務部和交通部攏講，會閣再來研究。囡仔佇家櫃頂懸寫思念甲祝福，因為一場車禍，甲媽媽天人永隔。高雄43歲的查某人騎車去互食毒塞車查某人弄死，老三囡仔上細漢敢若6歲。同款食毒開車，依然有食毒開車前科衝撞汽機車奪走老師的性命。面對國內的食毒塞車亂象，引起各界的批評，真濟家庭破裂，家屬嘛真傷心。大城府愛重判，內政部嘛提出建議，甲食毒塞車的製作伙愛做伙處罰。吸毒就不應該駕車啊！同伴已經知道了，為什麼還允許他這樣？應該不要輕放。乘客的話變成是有點無辜，因為不曉得駕駛他到底有沒有吸毒。在去年11月底，毒品喙瘻快篩上路了後，短3個多月，全台灣已經有查到3200多件食毒塞車。不過警方坦白講，雖然抓到人，無一定會重判。若是無造成傷亡，實務上未就會當換用罰金的。喝酒單純是不違法，但吸毒本身就違法。所以說，我們針對毒駕的部分，甚至我們認為說他的犯罪行為還有他的刑責應該要更高於酒駕。看食毒塞車法規，初犯無造成死傷，處3年以下徒刑。行政方面原來有吊銷扣車，不過警方唔若建議比較食酒塞車、乘客連坐法，嘛提議修法加重刑責，整列移風險機也甲袂使換用罰金的。酒駕、毒駕的這個風險幾乎是致命的嘛，那必須從不能安全駕駛這一條先處理。酒駕跟毒駕都適用。警方呼籲修法，按駕明表示認同，高槍擊無分啉酒、食毒塞車，攏要提高刑責。修法的部分我們會再研議看看，因為這個法條已經修得比較頻繁一點，現在的那個罪責也是蠻重的，所以我們希望就是說法院能夠在量刑的部分從重量刑，只要是能夠有助於這個遏制、防治毒駕的情形，交通部這邊都會很樂意來一起推動。但是因為這個畢竟修法，我們還是要找各單位大家一起來討論，跟大家凝聚共識以後，再來提出正式的版本。食酒塞車、共車乘客是不是連坐處罰？交通部回應，愛甲各單位討論議定共識，再閣提草案。法務部表示，加食毒塞車納入移風險機也已經佇立法院初審通過，不過是不是愛提高刑度，會閣研究。面對一直衝擊道路安全的食毒塞車問題，安怎有效防治，考驗跨部會合作。記者採訪報道。